嗨，各位苹果三级会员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千华，欢迎收看本集的 Video Talk。那我们今天打铁趁热，然后要来跟大家讲说今年的税制有没有哪些改变？那这些改变对我们一般民众而言有没有利呢？那我们先来邀请我们今天的专家 KPMG 会计师事务所的杨协理，协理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华飞。那我在 KPMG 的税务投资部工作，那目前服务于 KPMG 的家族税务办公室。那我在 KPMG 已经服务经历有七年了，之前我在台北国税局工作的资历也有13年，所以从事税务工作目前已经有20年的时间。是啊，好，专家你好。那我是这一两年开始从事演艺相关的工作，就是可能跟大部分的上班族不太一样，但我可能未来也会转换跑道，或者是未来我自己在报税的时候可能也会遇到问题。因为我有想到，就是因为我自己不算是受雇者，那我会想问一下，如果是自己啊有加入工会啊，那跟今年的这些税制会有什么样的不同吗？就是你是第六类加入工会的身份，那您平常的一个劳务的收入的部分是来自于哪个地方？我的经纪公司。你的经纪公司？对，我接案，然后会跟经纪公司拆分，然后我们会有先签约好的一个比例计算。那我们是三个月一期，然后会收到我的执行业务所得。所以如果以你的状况来讲，你的这个执行业务的这个部分，就是你的提供劳务是属于执行业务所得，那你的工作的来源是从经纪公司来的。我们简单的来讲，如果你去年你的执行业务所得，你的表演人来的所得有100万的话，你可以直接扣掉45%的费用，剩下55%的部分当作所得，然后再去算你的所得税。如果以那个进的状况哈，那如果说他的这个申报的部分，对于我们今年的综所税啊，因为他是听起来是刚毕业没多久，好，那如果说去年收入不是到非常高的话，有可能减掉免税额扣除额之后，它是可以不用缴综合所得税的。在这个利多的部分呢，我们去年108年度呢，我们有薪资的特别扣除额跟长照的特别扣除额，这个部分都是新增加。去年新增的薪资列举的一个方式呢，必须是要收集凭证的。好，那这个细项里面有分三个方面哈，就是你的职务上所需要的服装，你职务上所需要的工具，跟你因为职务而必须要去做进修的部分，这三个部分都可以列到上限3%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这三项全部列到满，它会用到9%，就是薪资所得的部分有超过230万的人，把这三项列到满，它才会超过20万。有减薪或者是今年有被解雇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好，有这两类的人可以拿着证明书，在6月30号之前去跟国税局申请，你可以延长缴税期间最长1年，或者是去申请分期，综所税分期，最多可以分到36期。像如果就是那种演艺表演都取消了，那种人是不是也可以去申请？但他就是必须要有证明文件。嗯，也就是说，比如说，那我们有时候会签那个免税合约。因为他的那个文字上哈，官方出来的文字上，他是讲说，你被减薪有被通知，或者是你被解雇有被通知，要拿着那个通知书。所以可能如果是自由表演者，这个部分可能文件上可能没有办法做到这么的充分，可以到国税局那边再去跟他们确认。希望其实这一集有解决到大家各种报税的疑难杂症。那如果想知道更多投资理财啊跟保险相关的议题的话，那请记得继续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拜拜拜拜，谢谢大家。